打开黑色踏板，进入打板，按编指输入针距，确认。移到次元点，确认。把标放入，打开黑色踏板，空送到起升点。确认到每一个转角确认。进入功能键，反转压脚确认，加快挪开，然后再连接到方框的角落，保存回原点。清楚方向号码确认。